这也扒了稀烂这个，没有蛋。这里边一个，这还一个，两个，应该是没了。它在外边呢，猫在外边叫呢，那里没有，你有没有？4个，哎，4个鸡蛋，这里边是6个，看看你这下面有没有蛋？哎哎哎，又开始拧我手了，呀呀呀呀，哎哎哎，我的妈呀，真疼啊！真是一个非洲雁蛋，2个鸡蛋，直接就红了，这不是红了，紫了都。就这些，搞定了。这2天能比前2天多点，昨天我后来数好像100，光下边啊好像170多个，今天估计也差不多。这个应该是让鸡扒了的，撞坏了，一会儿去拿去给狗。那边还有个薄的，咱也拎着去。都这也拿着，这是那薄壳呢，老薄了这个。一摸这表面就是像砂纸似的。把这个咱就给老六啊，在这了，他一天太能叼东西了，弄得乱七八糟的，然后就给他拴这嘎达，老实点。这是他的饭盆。哎呀，你等会儿行不行？你这够不着了吧？够不着了吧？哎呀呀呀呀！看这个鸡蛋，就是蛋壳干坏了。看咱这鸡蛋，蛋清蛋黄啊，给你吃吧。哎呀，这个去给另一个去，把这薄的这个，还有个小狗，这狗粮剩一半还没吃了，哪去了那个蛋？那热了，你去，这放远点，这个给它吃，蛋壳稀碎了，看，土鸡蛋，蛋壳你不吃吗？他们就是因为偷蛋，然后才给他们拴上。所以，但是现在有的时候捡着这种裂的、坏的多了，还是会给他们吃，还是会给他。哎呀，还有点，吃了。妥了啊，这2个坏蛋也都给喂小狗了。咱们接着蛋也就捡完了，这个给它放里头。咱们今天也就讲完了，然后就收工了啊，回家吃饭去了，拜拜。那刚才让非洲雁拧的，这嘎都紫了，这能轻点，这是红，看着直接就紫了，老狠了这玩意儿。
睡觉吧。